历经20年拼搏奋进，北奔重型汽车有限公司总资产153亿元，总占地面积282万平方米，产业分布包头、北京、蓬莱、重庆，年产重车10万辆，变速器3万台，卡车桥含客车桥18万根。北奔重汽以其强大的生产力，推动着中国民族汽车工业不断向前迈进，以其巨大的创造力，挺起了承载民族希望的钢铁脊梁。北奔重汽依托北奔重卡和铁马重卡2大国际知名品牌重车系列，秉承为用户创造价值、实现用户利益最大化的理念，不断提升市场掌控力，按照沟通、规范、互动、共赢的原则，与经销商建立真诚牢固的合作关系，营销网络迅速发展。目前以销售分公司、行业部为核心，北奔重卡4S店为骨干，遍布全国各省市经销商、特约维修站为网点，构成覆盖全国的营销服务网络。北奔客户呼叫中心通过向北奔重卡用户提供全天24小时不间断服务，实现故障报修与救援、投诉与建议、信息回访、服务站抽查管理等业务功能，为企业和用户沟通建立了一个绿色通道，不断提高客户满意度，实现用心服务的北奔重汽服务理念。秉承梅赛德斯奔驰先进技术深厚底蕴，结合中国重卡市场需求，北奔重汽由引进技术的消化吸收到零部件国产化，由部件研发到整车研发，走出了一条以自主创新为主、具有独立知识产权的新路子。北奔不仅拥有一支高水平的研发团队，更建立起以包头研发中心为核心，覆盖北京、重庆、新疆的研发体系，拥有整车、驾驶室、发动机动力总成、桥、变速箱等核心大部件及上装研发能力，并拥有铁马、NG90、V3 3个技术平台，产品涉及载货、自卸、牵引、专用底盘4大系列，载重量8至25吨，牵引重量30至60吨，共计1000余种车型，涵盖了重型汽车 N3 类的全部范围，完全满足重车购买者的不同需求。2010年，北奔 V3 成功下线并推向市场，标志着公司在数字化设计、造型能力、仿真及数据管理能力、整车匹配能力等方面建立起配置完整、布局合理的数字化产品开发体系。北奔重汽为将强大的技术实力转化为产品，公司建成具有世界先进水平的大型整车总装、上装及大部件生产线，分布在包头、蓬莱、重庆，形成覆盖全国的整车生产布局。蓬莱总装线采用了国内最新工艺技术及设备，可年装配北奔重卡3万台。重庆总装线采用了最优化设计，装配适应性强，可年装配北奔重卡及铁马重车2万台。北奔包头总装线占地面积16.65万平方米，U 型总装线全长为760米，是目前国内最长的单线产能达5万台的重卡装配线。工艺设计集纳国内外重卡行业先进技术，贯彻精益设计、精益生产原则，
同时具备必要的柔性，以适应多品种重卡产品的生产及产品升级换代开发与制造。由驾驶室冲压、阻焊、涂漆、内饰装配生产线组成，并按照总成封闭的原则，将各工位由自动运转设备连接，经空中通廊连接各车间的生产线，使北奔重汽的车身生产实现功能分区清晰，整体布局合理，厂区物流顺畅。驾驶室涂装采用3涂层、3烘干为主体的国际上先进的重卡涂装工艺，通过阴极电泳底层漆、中涂层、面涂层，不仅使北奔重卡的驾驶室漆面均匀，而且极大地提高了驾驶室的耐腐蚀性。车桥公司拥有先进的数控机床及加工中心等大型精密数控设备300余台，加工能力居于国内领先水平。北奔变速器公司拥有国内领先的变速器加工及检测能力，可设计生产多种重卡、客车、特种车辆变速器，是国内重型变速器的主要生产厂家之一。包头北奔专用汽车有限公司可年生产自卸车、各类惯式车、厢式车、挂车、特种车、专用车1.5万台。今天的北奔重汽公司，除了拥有具备国际先进水平的整车及大部件生产线外，还拥有当前国内最先进的检测设备及完善的监测体系，以及具备世界先进水平的大型精密计量检测设备。整车出厂检测线可对车辆各项性能进行检测，确保每一台北奔重卡按照高品质、高性能的要求交给用户。公司已取得 ISO 9001标准和 GJB 9001A 标准质量体系认证， GBT 19022-2003完善计量检测体系合格证书，国家汽车产品3C 认证及 ISO 14001环境管理体系认证。发展自我，回报社会。北奔重汽公司作为国有大型商用车企业，以产业报国为己任。北奔重卡踏遍青藏高原，协助中国维和部队穿越苏丹、利比里亚的丛林，保障中国载人航天项目地面搜救。60年国庆大阅兵上，扬我国威，振我军威，以无可置疑的高品质穿行在祖国的高原、矿山和城市之间。自公司成立以来，党和国家领导人先后亲临公司视察指导工作，对北奔重汽的不断发展建设给予了亲切的关怀和强有力的支持。展望未来，包头北奔重型汽车有限公司将继续深入贯彻落实兵器工业集团，建设高科技、国际化兵器工业，打造有抱负、负责任、受尊重国家战略团队，努力打造北奔重卡这一知名品牌，为服务国防建设和振兴中国经济做出更大、更新的贡献。